从来都没有见过这么大规模的黑转粉现场。永夜星河在剧播期间真的是看到了好多说自己黑转粉的评论，而我发现丁禹兮和虞书欣在黑粉攻略这条路上真的有很高的重合度。两人早期都曾在直播里被评论骂到不敢看屏幕，一位只能默默地低头画画，另一位只能介绍自己面前的菜，而且还都上过内娱那个知名的非官方普男普女榜，经常就是说被截图审判。他俩以前的好多事儿是越考古越让人笑不出来。丁禹兮不红的时候，真是什么角色都敢接呀！为了你，我连屎都吃了。等红一点了，还要被要求模仿小夫。大雄，这是我的别墅。而虞书欣呢，是在经历全网黑后，自己玩起了自己的夹子梗。夹子呢？夹子呢？也太唐突了吧！所以他俩没有什么可畏惧的，骂他们算是踢到了棉花上了。心态正向，绝不内耗。虞书欣呢，会歪着头问啊，你为什么不喜欢我呀？丁禹兮会说，你不喜欢我哪，我这就改，嘴不好看我就戴牙套，指甲不好看我就做建构，主打的就是心态至上。而且两位真的都是纯纯的事业脑，上班态度积极从不摆烂，却总是被误解。虞书欣当年被全网说很作的那个嗷呜，其实呢是当时他在给队友加油。很累很累，我们连续两个通宵，到时候再有其他学员表演的时候，我不管多累我都要给他们讲。而丁禹兮吻杨超越脸的这个直播片段当初就被截出来，说他卖的太狠了，想红想疯了，剧扑使人发疯。可当时只是因为应粉丝的留言去还原剧中的名场面，而且吻的也是自己的手指，这明明就是认真上班的好同志啊，却反倒被误解。所以那些都不是什么黑历史，那是他们攻略黑粉的路啊。现在再回看2020年这两人在淘的招商会上实际卖力宣传自己的月光变奏曲，但还是没有拉来多少赞助，再到今天居然有人发现被悄咪咪的加了广。3年前没有大火的小月光在今年居然上了热播榜第一，这个感觉真的是爽。事业脑在一起营业的感觉就像是拧成了一股绳，使劲往前冲，没有什么扭扭捏捏，就是体面。所以他们那一期你好星期六的收视创新高， CP 超话直接登顶也就不奇怪了。哪怕曾经的丁禹兮眼里有藏不住的刀，你知道你的眼睛像有刀，你知道看到如今也是看谁都深情。虽然曾经的虞书欣声音被说很佳，但如今已经能驾驭多种声线，每次和你聊天都很轻松。奇异博士是谁？而虞书欣呢，一直都跟身边合作的搭档关系不错。怎么会有这么有趣的女孩子？还承包着大家的美照，她喜欢逗人开心，营造一种舒适的工作氛围。而丁禹兮呢，也不用多说，也是很尊重身边合作过的女演员的。她记得虞书欣的大学专业，送邓恩熙相机，不开贾玲玩笑。还有如今被平反的那个端水事件，其实也是尊重两边女主。所以如果现在在审判他们俩，虞书欣只会多发几张美照，丁禹兮呢，也只会连夜多背几个烂梗来逗你开心。粉丝的战斗力也只会星星眼的对你说，我们丁禹兮人挺好的，不要说他坏话。最后让我们点一首虞兮叹，来感谢这对 CP 在这个11月份带给我们的所有欢乐与惊喜。